您好，这里是橘子酒店，请问有什么可以帮您的吗？是的，我想预定一个房间，住3天。好的，您想什么时候入住呢？8月10号。那就是8月13号退房。对的。单人间还是双人间？单人间，多少钱一晚？每晚666元。好的，请你帮我订3个晚上吧。能告诉我您的名字和电话号码吗？李超，12345678。